当女生跟你说她胖了，评论里有好多人都说我脸圆了又胖了，我也感觉我最近好像有点肿，我是不是胖了？你说完美的脸蛋，完美的身材，怎么可能会？闭嘴！是不是就想让我意识不到自己胖了？然后我就一直吃，吃成一个200多斤的大胖子。然后你就算不要我了，也没有人要我了。这啥逻辑？那你再问一遍，我是不是胖了？那胖能不胖吗？大胖猪。